冬瓜瓤驾驭物，脸颊清道夫。你是不是一吃冬瓜就嫌它的瓤碍眼，扔进垃圾桶都觉得占地点？但其实它的瓤和籽含有多酚类化合物等好多种营养成分。明代的医学家李时珍在他的《本草纲目》中就曾经记载，冬瓜瓤绞汁，洗面愈身，可使皮肤悦泽白嫩，足见它的神奇之处。新鲜的冬瓜瓤随便清洗几下，加水煮10分钟左右，冷却之后就可以用来洗脸。若是每天都有它在，蝴蝶斑斑都不敢来。再加上一点土蜂蜜，就是清甜的茶饮，内外兼修，更给力。我先干了，你们随意。